嗨，我是 Joyce Man， 让哲学进入经营，建立企业成功基因。今天我们继续来谈金池哲学第十九条，始终保持明朗之心。我想人生在世其实很短，那我们如何来面对我们的人生，在我们来到这个世上的时候，就必须要开始探讨我们如何来看待自己，保持这个明朗之心呢？其实我们进入了社会，第一个工作其实是最重要的，当然也是最困苦的。因为我常常跟员工讲，你在学校里面是大哥大姐，但是来到了工作场所，你可能就是 rookie， 你就是所谓的菜鸟。但是你当然不能气馁了，你必须要在自己的心中要有一个目标，我一定要做好。而要做好呢，这个心态其实就是非常开朗。但是我们在这个工作当中，我们始终会遇到困难。其实不只是年轻的或者所谓的这些新到的这些员工会遇到困难，我们这些资深的也是会遇到。为什么呢？因为时代一直在进步，特别是现在的网络的时代，什么事情都变化得非常快。那资深的年纪大了，你说要让他在很快的可以来接触变化的这种所谓的科技时代，其实就很难。但是唯一可以做的是什么？就是我们还有一颗心在。所以呢，我们始终在探讨所谓的企业经营哲学啊，甚至所谓的金池哲学，其实它有85%是在谈心，我们的心性是不是真正的维持在正向正念，也就是今天说的开朗。但是我想这样的心态，我们当然要去要求员工啊，甚至要求这些的资深干部，最重要还是回到我们企业主。所以为何稻盛和夫先生到了80几岁，他还是一直在强调企业主那颗心要始终维持在一个非常正向积极开朗，让我们每一个企业在企业主的带领之下才能真正的向前迈进。所以我们在经营企业的时候，大部分希望我们自己的部门主管可以多来贯彻企业主的一些的思维，甚至一些心性啊，当然我们说的这些思维跟心性必须要是正向正念，这样子才能真正的做到所谓的承上启后。所以呢，我们身为企业主，我们不但要自己修自己的心，也要让我们的主管清楚你的心是什么，还有一个就是要让员工也清楚说什么叫做开朗的心，而不是每天很乐观，这是一个，但是还是要积极。同时呢，遇到困难的时候，如果还是维持这样积极开朗的心，这才是我们要的。我们今天在讲始终要有所谓的开朗的心，其实就是你自己经营者自己始终要有一颗积极奋斗正向不畏困难的心，这样的心才是我们所谓的初心。我是 Joyce Man， 如果你觉得这个不错，我们下回继续聊哲学吧。Web TV